姐妹们，最近我被 Base Inspire X1耳夹耳机彻底圈粉了，这个彻底让我告别耳朵疼痛的神器，必须安利给大家。佩戴舒适到可以让你忘记它的存在。Base X1采用全新升级的云朵气囊 Pro 2.0，液态硅胶材质，超级亲肤，并且它还获得了难得 TUV 舒适认证哦。日常带着它办公赶稿、通勤上下班，甚至是休息小睡，都轻盈无感，真正实现了佩戴自由。贝斯 X1作为全球首款圈铁双单元耳夹耳机，用柔式动铁加3磁路动圈组合，高频清透，低频饱满，更有 BOSE 专业声学团队逐帧调教，支持 LDAC 和杜比音效，听歌追剧仿佛置身现场。除了令人惊艳的音质，它还是时尚百搭的颜值搭子，有星辰蓝、星元钛、星月米和星际黑4款配色。充电仓圆润小巧，液态金属漆质感高级，日常佩戴就像时尚耳饰。IP66 防尘防水，即使运动出汗也不用怕。还有续航超给力，耳机单次续航可达8小时，搭配充电仓可达40小时，还支持双设备连接和 AI 通话降噪，办公娱乐无缝切换。如果你也在寻找一款舒适与音质兼得的耳机，贝斯 Inspire X1 绝对会是你贴耳又贴心的日常好搭子。现在国补价764元起，性价比超高的哦。好了，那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啦。科技数码体验果然带你发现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